每一个包包像战利品一样展现在你面前的时候，所有都不开心，或烟消云散了。我的天哪！我听过把大象装冰箱，我没听过把电视装柜子里。我们看了那么多豪宅，上海有风貌别墅老洋房，北京有四合院，但你知道我的位置在哪吗？故宫，我占地1600平，投资据说一个小目标，光厨房就是飞雪派克按照100万级别顶奢标准来打造的。咱们进去看一下，好像又有历史文化的底蕴，但是又有一些现代化的装修科技在里面。它原来就是一个高门庙堂，在乾隆的21年和43年，由富察傅恒和富察傅隆安修缮了这座护国官帝庙。这是衣帽间，所有的包包一见触摸。所以每一个包包像战利品一样展现在你面前的时候，所有都不开心，都烟消云散了。我的天哪！有点电影那个007的感觉。伸手来到了这种童话世界里头一样。当我们把首饰收纳完，一键触摸放回去。首先，一个空间是实用的，用的顺手，这是一个基本的逻辑。包括我们的梳妆台。这个所谓的一键触摸，不是说我们有一个物理的按键在这儿，而是手控的。老榆树在这个院子里已经伫立了快200年了，主人是谁？应该是他们吧。这就是大殿，这个大殿呢，就是乾隆年间的原样修复的，也就是你刚才说的修旧如旧的逻辑。双键敲击之后是我们的储藏，飞雪派克的烤箱、咖啡机、洗碗机。你很难想象一个家电品牌可以把它的产品完全融入到家里头，直到它打开这个超大容量的冰箱，一点都没有割裂感，而且相得益彰。咱们经常看到很多的豪宅斥巨资买的家电进来之后，跟装修是不协调的，是因为它的家电设计的，包括它的宽容度是不够，导致一进来就会有很多的割裂感。这个非凡大师冷藏冷冻冰箱内部是大容量空间，过年过节啊，家宴的时候我们就会准备好各种各样的食材。有了这个 VTZ 多温区技术，不同食材的保鲜冷冻需求也就完全满足了。同样隐藏于橱柜背后的还有一台双抽式的嵌入洗碗机。你看它这个位置，咱们甚至不用弯腰，它连这个高度都替你设计考虑好了。这应该也是他们的非凡大师系列，而且采用的是直驱变频电机，水电分离，上下抽屉都可以单独使用。还有中式厨房必不可少的蒸烤一体机，你看这里，它跟橱柜的间隙几乎是没有，而且它这个核心科技会自动调节烤箱内的温度和湿度。很多老板都特别喜欢帝王龟和鲷鱼，这些食材对于温度的把控其实要求非常严苛，差1度可能口感都失之千里。其实从设计、功能到安装，想把一个产品做漂亮，并不是一件难事。在当下这个时代，从使用角度，包括你看它这个人体工程学啊，人性化的设计，飞雪派克真的是有做好产品的底蕴的。就你会觉得他们是很认真的在诠释一种新的奢侈的生活的方式，这样你会更多的感觉到它是一个家庭的社交空间。我们平时就把电视悄咪咪的隐藏在柜子里就可以了，需要去看的时候，我们再让它起来。我听过把大象装冰箱，我没听过把电视装柜子里。所以这个时候再去感受木里和飞雪我们共同打造的这个客餐厨，体验感就爆满。现在是西厨。就是哪怕你到了西厨，你也可以看到设计师并没有舍弃掉我们中国传统的这些文化，硬朗的线条，中式审美的这种食材，以及同样是和场景融为一体的这样家电。所以以后你看到这样好看的家电，你就会第一印象想到它应该就是飞雪派克。这个水吧区连接的是隔壁的这个卧室，它不是一个做饭的空间，你能理解吗？一个人早上起来在这儿喝一杯咖啡，然后给自己心爱的人做一份早餐，看看窗外的风景，这也是一种奢侈的生活方式啊。不过最令我惊叹的是，飞雪派克区别于其他的高奢家电，它是认真的把自然环保可持续发展融入到产品设计当中。如果大家有了解的话，会发现品牌在每一个产品介绍当中都会标注绿色节能信息，所以说人家不愧是新西兰国宝级的顶奢家电品牌。这扇门打开的时候就知道，对，里面绝对有生活了。这是木里的智能酒窖，像超市一样的录入就可以了。之后我再要去找这瓶酒的时候，输入关键词，这边的呼吸灯就会亮起。后面有一个隐藏的小酒柜，恒温恒湿17度，所以它就不是单纯的中国制造，它是智能的智慧，中国制造。当古韵的四合院和现代的科技融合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一点都不觉得违和。或许这就是好的品牌和好的设计师存在的意义。